当兵每天的早上都会有一个起床号，是小号。恳亲会的当天会放流行歌，起床的当刻，成功岭那边就是当当当，然后前奏就开始了。因为康康有一首歌叫做《兵变》，前奏就是故意用起床号。你的兵变我好难挨，没有人来恳亲的那个男人，机会被没收，所以你只能够插电话打。每次就赶快吃完饭之后，然后不洗澡，赶快跑到那个楼梯下去，看到靠背前面还有6个人，为什么他会排队排那么久？因为当你把电话拨通，对方接起来的时候说一下喂，你就先哽咽，然后就有半分钟讲不出话了，然后你也不敢讲我好想你，就说没有啊，还好啊，你在干嘛？